将为是春季盛典倒计时，节目名单提前曝光，你最期待谁到场？2018年3月即将过去，这个月月末最具期待的一次大型活动就属浙江卫视的春季盛典了吧。日前微博曝光了一组艺人海报，届时到场的明星各个大牌都是实力偶像，流量小生小花。全家福海报，而此次也曝光了当天节目现场的表演名单。王俊凯 Carry On， 逍遥剑，李易峰角色渺小却伟大，新歌首唱。陈伟霆清醒梦境 W 企划，周杰伦霍元甲稻香，邓伦心动全部都是你，田馥甄不醉不会，王一博极光漫步，于文文体面容祖儿明日恩典，张一山和杨子主持人星光版331爬梯舞，郑恺和苗苗江南和带你去旅行，张静颖热和 Work for it， 傅成对你爱不完，强动起来。TFBOYS 队长王俊凯，大 boss 王俊凯这次演唱的歌曲也是一首经典老歌，不知道通过小凯的演绎会唱出什么样的感觉呢？期待中。佛爷陈伟霆，佛爷这次演唱的歌曲《清醒梦境》W 企划，其实小编更希望他唱女皇，毕竟那么燃的歌曲现场一定会炸裂。与神萧敬腾，对于与神萧敬腾来说，小编没什么心愿，就希望现场别下雨就好。政委李易峰，听说峰峰这次会新歌首唱，不知道是不是最近准备新拍电视剧的主题曲呢？非常期待我们政委在现场的表演哦。小公举周杰伦，我们杰伦小公主也会到场表演，我想一定又会掀起一波回忆杀，80后90后的儿时陪伴，正应了那句话，你陪我年少，我陪你到老。女神田馥甄，清凉女神也会莅临现场，只是这次 Happy 不会再演唱小幸运。不过话说回来，小幸运这首歌百听不厌，每一次聆听都会感受到不同的韵味。雅痞男神邓伦，邓伦这次演唱的歌曲是《心动》和《全部都是你》，这两首2017大热的歌曲，尤其是在抖音上火遍大江南北的歌曲，抖友们一定会很激动。帅气小生王一博，除此之外，到场艺人还有郭富城、容祖儿、前任三的主演于文文和郑恺，还有我们家有儿女的刘星和夏雪，让我们拭目以待吧，期待他们的惊艳表演。